好，没有问题。我们现在来看看呢这个学习心得评估。我们看看呢这个第一题啊，他说呢这个 z 等于呢 sin 50度了，加 i cos 呢50度了。那么 z 等于多少？那 z 当然是等于1啊。那么它的那个主角多少？这可以把它写成 cos 呢40度，它再等于 sin 40度，这就可以写1的 i 40度。所以呢 ，z 哈，这等于40度，有问题？好，没有问题。我们现在来看看呢这个第二题。第二题他说哈，这个 i k 等于0哈，到40，那这是1加 i 1减 i， 这个 k 次方。好，那你看嘛，这个可以写吗？因为这大小是1嘛，它这是45度，这负45度了。所以事实上呢，这个可以写吗？写成 k 等于0到40，这1的45度。减掉负45，所以是90度的，公是 i，k 啊。那这是4是1周期嘛？4个加起来等于0，4个加起来等于0。所以你看这总共有41个嘛，所以答案是1啊。后面的话呢，4个加起来等于0，4个加起来等于0，所以答案就等于1了。这样没问题吧？所以这答案是错的答案应该是1。而且呢，这个 z z 的话，这等于这等于0度了，等于0度了，应该是1，那跟0度才对。有问题？没问题吧？好，再我们看看呢第三题。这个答案是错的，第二题那个答案是错的。好，没有问题的话，没有问题。我们看第三题啊。第三题是说 z 加1z 减1呢，这个大小是等于根号1/3啊。好，那么它的主角它倒过来倒过来那个进z 加1。z 减1刚好是3/4派，那他要求 z 的，他要求 z 8，那他求 z 8的话，我们求 z 好了，那 z 减1 z 加1它绝对值这个导数导过来变成根号3，然后1的呢3/4派 i， 对吧？好，那这样子的话呢，这个，我就知道z 减1，这会等于呢根号3 1的3/4派 i， 以及再加1这样子，然后再移过来的话呢，变到以及1减根号3 1的3/4派 i， 你多少？根号3。1的3/4派 i， 再加1吧，然后的话呢，这等于多少呢？1减根号3 1的3/4派 i， 根号3 1 3/4派 i 加1，我把它取成一个共同复数。1减根号3 1的3/4派 i， 对吧？好，那这样再等到1加3 4，再减掉呢，这应该是2根号3 cos 多少3/4派，这样子。
然后这个呢，这个是，这是1，好，1，那多少乘起来这是减3了哈，这个这是加上根号3，乘以呢2倍的多少呢 ？i 哈，因为这个嘛哈，减掉这个嘛，这个等下这个2i sin 西塔，2i 呢 sin 多少呢？3π，这样子。这是1/2嘛，4减根号3嘛，这是-2，这是60度，2根号3，撇掉3了，3i，-2减3i，这样子，这就是记的。这8呢？所以这8等于多少？这8等于多少？就取它的那个公共户数，就4减根号3，分出-2加3i，这样子。这样变减，怪哦。这是加了哈，加3，这是加，那所以这里是减。这里是加，对，这里是加，1减3是-2，对吧？你看有无？看有吼？有问题？有问题？那个王学礼有问题？哪里有问题？那个，吴宇杰，没问题哈，这样看得清楚哈。这个算法我们算过好几次了，对不对？前后相乘，中间这相乘是2倍的 cos。好，没有问题呢。我们先来看看呢这个，第10页，第10页。我们看第4题，他说呢，这1等于 r1 的 i 阿尔法，第2呢是等于 r2 的 i 贝塔。好，那 i 大于0了那阿尔法贝塔都小于那个180。如果呢进这的话是等于呢1挑了这个可以把它写成1挑了。加上这2呢1挑，那单位向量这样等于1i 阿尔法加上呢1i 贝塔，这样子。好，那么这个大小的话，那这个大小呢，你看这个可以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是那个平行四边形的对角线。这是1的 i 阿尔法，这是阿尔法。这是贝塔的，所以这角度是贝塔减阿尔法。那么它2个那个复数相加等于2个向量的构成平行四边形对角线。所以的话，你这一看的话，答案就可以写下来。怎么写？1的平方加1的平方，加2倍多少 ？cos2 倍的1乘1，2倍的1再乘1，cos 多少呢 ？cos 贝塔减阿尔法，对吧？那平行四边形对角线。或者你可以算用算的，怎么算这乘以这8是等于1的 i 阿尔法加1的 i 贝塔乘以1的负 i 阿尔法加1的负 i 贝塔，对不对？对吧？那你也可以用复数证明平行四边形的对角线就是这个公式，可以互相应用。没问题。那如果你先知道平行四边形对角线的公式的话，那你就知道再直接这个答案就是这个答案。或者是你如果不知道，那你可以用复数的运算，
就可以算出平行四边形对角线的那个公式。好，怎么算呢？这个就是这个乘以这个一嘛，后项乘以后项嘛，一嘛，那叫多少？交叉项。交叉项这一乘多少？一的多少呢 ？I 贝塔减阿玛。这两个项的话，一的 I 阿瓦减贝塔，这两个差一个负号，所以是2倍的 cos 西塔，所以2加2倍的 cos 西塔，对不对？贝塔减阿玛，我这1加1了。这答案跟这个答案一不一样？是一样的。所以记得大小等于多少？就等于根号2加2。cos 贝塔减阿，这个还可以再弄，还可以再弄什么？弄成那个4倍的乘以多少？1/2加 cos 贝塔减阿，这等于2倍多少？那这个呢？这是这个sin多少呢？2贝塔减阿，对吧？所以这记得大小。是 cos 嘛，因为这是加的，写错。那负角半角公式对错，兄弟，所以可以写成这个样子。或者你也可以你也可以怎么想这个问题呢？这相当于是一个菱形的对角线，这长度是1的嘞，这是贝塔减阿对不对？菱形对角线的长度怎么算？菱形长度对角线的长度菱形对角线的话，两对角线互相垂直嘛，这是垂直嘛，2倍啊，这2倍。这一段多少？这一段等于1cos 这个角度嘛，所以这一段等于1 cos 呢贝塔减然后2倍乘以2。这个角度是2/2呢贝塔减阿玛，所以答案是2倍的 cos 多少？2/2贝塔减阿玛。跟这答案一不一样？一样的，兄弟，没问题吧？所以这很有趣吧？这复数的话不止你们在学校学的那一些的你们那学校那个讲到哪里了？张忠现在讲到哪里？哪3讲？还是复数级是已经在讲？你们班现在在讲哪里？现在在讲那边你们那个讲完了跟我讲，我们就开始上那个下一章了。好，然后这个呢，角度多少？角度多少？角度的话是等于哪个角度是等于这个角度啦，等于这个角度嘛，这角度阿法嘛，对不？所以阿个这等于多少呢？阿个这等于多少？是等于阿法加什么？阿法加上呢2/2贝塔减阿法，所以是2/2贝塔加阿法，对吧？用看的就看出答案了，没问题，没问题吧？好，那你用算的也可以啊。用算的话，你看用算的话怎么看用算的是这样子看你的话可以选抽出一个那个1的 I 阿法，1加1的多少 ？I 贝塔减阿法，是不是这样嘞？对吧？好，那这个是1的 I 阿法，这1加多少呢？cos 的贝塔减阿法，再加 I sin 贝塔减阿法，对吧？是不是这样嘞？好，然后的话这个可以写多少？这个可以写成那个2倍的多少呢？cos 的2/2贝塔减
阿尔法平方，对不对？那这多少呢 ？I 2倍的 sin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乘以 cosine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对吧？然后我就把这2倍的 cosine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抽出来，然后这是1的 I 阿尔法，然后这是 cosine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加 I sin 多少呢？因为这已经抽出去了，抽一个出去了 ，I sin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对吧？2倍的 cosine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1的 I 阿尔法，1的多少 ？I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然后这加起来这个就主弧角，1的 I 多少呢？阿尔法加这个2分之阿尔法加贝塔，等于。哦，所以呢，它的大小是等于多少？2 cosine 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对不对？那 arg 呢，就等于2分之阿尔法加贝塔，这样子，没问题吧？这一题的话，里面就有很多很有意思的东西。这等于是2个菱形嘛，构成的什么呢？这是那个菱形的平行四边形的，就是菱形的对角线的长度。这是菱形对角线的长度，对不对？这个的话，这个方向角的话是这个向量的方向角，阿尔法加上2分之贝塔减阿尔法，对不对？没问题吧？那个，下一学期我们要学向量，然后你向量学一学的话呢？跟那个呢互数对照一下，你就知道的话呢，里面那个东西很有趣啊。好，没问题，我们现在来看看呢第5题。第5题的话他说了这等于 cosine。V 就是等于1的 I 西塔，1的 I 西塔。然后他说呢，1加 G 不等于0，1加 G 不等于0。那这个1加 G 不等于0的话，代表什么呢？代表那个西塔不等于派，也就是西塔不等于派。西塔不等于派。因为1的派 I 就等于-1嘛。是不是？好，1的就是西塔不等于派，那他问了则1加 G 分之呢1减 T 等于多少？那就是1加1的 I 西塔，1减1的 I 西塔，对吧？然后各位可以把它写出来，写成这个等于1。干脆我在这里乘以1加1的 I 西塔，1加1的负 I 西塔，是不是这样子？好的，1加1，这是2这样的话2倍的，这样子1加 cosine 西塔，1加 cosine 西塔。然后这个呢，这是1减1就是0了，然后交叉项的话是1的负 I 西塔，它减掉1的 I 西塔，负的2I sin 西塔，这样子。好，那这个呢，这个多少？这就等于4倍的 cosine 2分西塔的平方。好，这个等于负的4倍的 I。然后这是 sin 西塔2分西塔 ，sin 2分西塔，对吧？约掉一个，等于多少？负的 I 减2分西塔，负的 I 减2分西塔。
好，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现在来看看呢这个第六题。哦，第六题也有它的几何意义哦。第六题哈，三个复数啊哈，第一等于 cosine 加 i， 就是写成1的 i 阿尔法。那第2呢是等于1的 i 贝塔。第3哈是等于1的 i 伽马。哦，这三个相当于是三个单位向量。你可以这样想啊，就是说哈，这三个向量哈，一个什么？然后他说哈，第1哦加第2哈加第3哈等于0，代表这三个向量构成一个三角形。就说一个是在这里啊，第1，另外一个的话是在这里，长度都是1啊。这个假设是在这里，第3，然后你可以把它给互相平移啊。比如说你把它平移到这边来，我这第2对吧？我这第2，加多少呢？加那个第1，第1，再加那个第3。这个的话，这个不一定是垂直于那个啊，这个是第3，或是我们稍微把它给画的不太一样。这第1啊，第1啊，第3，然后你可以把它平移啊，平移就是说，就这个复数嘛，然后加这个复数，再把它平移过去嘛，这第2哈，加那个第1啊，长度都是1啊，第3。那个长度都是1啊，构成一个三角形嘛。就是说，它的意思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 i 的部分的话，就是实数的部分的话，实数的部分的话呢是什么？是等于是水平方向的。就水平方向的话，就什么？就等于你投影过来的那个 x1嘛。这多少？这 s1哈。另外这讲，这个是。这样，这是 S2嘛，就 S1啊加 X3嘛，这个方向是往这边嘛，对不对？方向往这边的话呢，这多少？这是 S2嘛，就 S1加 S2嘛，加 S3等于0了，对吧？是不是等于0？对不对？就是 x 部分要等于0嘛。过去又回来嘛，那 y 方向的话也是过去又回来啊，也是等于0嘛，然后才会构成这个正三角形嘛。那正三角形的话，那我们就知道正三角形的话它的那个什么，它的角度你看这个方向要把它看清楚。是这个方向嘛？这个方向，这个方向，是不是？好，那你现在来看这个都是90度啦。第1的话第1的，现在你看这个角度相当于什么角度呢？这是第3对吧？相当于这个角度相当于是3这个复数跟1这个复数的夹角。所以这应该是伽马减掉了多少？伽马减掉那个什么？减掉那个阿尔法。兄弟，这个方向有没有？跟这个方向这相当于多少？等于贝塔减掉多少？贝塔减掉那个伽马。
那这角度的话哦，这里相当于是阿尔法哈减掉多少呢？贝塔。这些都是嘛，因为这个是60度嘛，所以这个一定是120度，都是120度。所以你一看的话呢，伽马，阿尔法减贝塔，贝塔减伽马，伽马减阿尔法都是120度，对不对？然后的话，你就马上可以看到这个，你就马上可以知道了 ，cosine 呢2/2贝塔减伽马哈平方 ，cosine 呢2/伽马减阿尔法平方 ，cosine 呢2/阿尔法减贝塔的平方，这应该等于多少？我们刚刚不是说这个都是120了吗？除以2就60度，对吧？所以 cosine 60度的话等到1/2嘛，所以是1/2的平方乘以1/2的平方乘以1/2的平方啊，等于64/1啊。也就是说我们画个图以后的话，我们不必做那个复数的运算了，我们就把答案给算出来。我们什么事情都不要做，对不对？不用算了，不用用复数的运算了，我们就把答案给做出来。好，那你说老师我怎么知道你讲的对啊？我们也可以用复数运算验证我刚刚讲的这一句话是对的。好，怎么验证我们看看好，首先呢，我们看看这个，因为第一加 t 的调第3等于0嘛，所有都知道实数的部分等于0 ，cosine 阿尔法加 cosine 的贝塔加 cosine 伽马等于0啊，实数的部分等于0，就我刚刚讲的这个 x 方向嘛，这 cosine 阿尔法加 cosine 贝塔加 cosine 伽马，这加起来等于0。等于是 x 分量等于y 分量加起来也等于sin 的阿尔法加 sin 的贝塔加 sin 伽马等于然后的话我就把这移过去了，移过去后再给它平方 cosine 阿尔法加 cosine 贝塔等于获得 cosine 伽马 sin 的阿尔法加 sin 贝塔是等于多少？等于负的sin 的伽马，然后我再把它给它平方，再把它平方平方，这就是这个平方啦这平方啦，这平方啦，这平方，加起来，这实际上是什么意思？实际上的话就是 t1 加 t2的平方也不是这个意思，对啊，是这个意思啊，就把这移过去嘛，两边把它平方，两边把它平方的话，这个就等于那个1加1，加多少呢？这是2倍多少呢 ？cosine 的阿尔法减贝塔，这等于1啊，这项意思呢，这意思的这啊，1加2平方移过去嘛，取绝对值是1嘛，这的第一的绝对1加1，加多少呢？加那个这个应该这样讲就是1加2等于负3嘛，是不是？然后把它取那个平方了。那平方的话，这个是1加2乘以1加2，它是等于1嘛，先加嘞，这乘以这1，这乘以1嘛，就2，加多少？加那个1加2，就等于1，就等于多少？这个就等于多少？这个就等于那个 cosine 呢
阿尔法减贝塔，为什么？因为这是1的 I 阿尔法，这是阿尔法减贝塔，那是多少？这是1的多少 ？I 贝塔减阿尔法，这两个加起来的话，2倍的 cosine 阿尔法减贝塔，就这样来的，对不对？好，没有问题的话呢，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哦。那这个的话，这个就要消掉了。这是1加1这个消掉，它这边哪变成是哪？变成是，哦，不要消掉，不要消掉，哦，这样变成2倍多少呢？1加 cosine 的阿尔法减贝塔，这等于1啊。它这边2倍多少呢？cosine 多少呢？要4倍。2分之阿尔法减贝塔，它是等到，它就平方了。这等到这等于这个1，行不行？所以呢 ，cosine 呢2分之阿尔法减贝塔，平方这等于4分之1。同理同理呢 ，cosine 呢2分之贝塔减伽马平方就等于4分之1。cosine 呢，那2分之贝塔伽马减阿尔法变成4分之1，那这个答案，这就是答案。好，那我来验证一下说哈，验证一下说 cosine 呢2分之，验证一下说这个是等于呢60度。然后的话，我现在哈 cosine 呢2分之阿尔法加贝塔2分之阿尔法减贝塔哈，这个是等于正负2分之1哦，信不信？那正负2分之1的话，如果是正2分之1的话，那当然就是60度嘛。那负2分之1的话，它也有可能什么？也有可能120啊，对吧？那可不可能120哈？我们这里可以再做了，这里的话可以怎么做哈？我们这里的话可以这样做了，这样做就是说哈，就是说我就把这个哈移过来了，这消掉。变成多少呢？2倍的 cosine 呢，阿尔法减贝塔哈，是等于负1的，所以 cosine 呢，阿尔法减贝塔等于2分之负1的，对吧？那你看啊，那你两相对照一下嘛，你两个对照一下，这个是等于负2分之1嘛，那这个不可能等于负2分之1嘛，所以一定是正2分之1啊。那这里的话一定啊，所以阿尔法减贝塔呢，一定是120度嘛。这个刚好就60度啊，所以是满足的，没问题，没问题吧？这样子，所以这个都是120度的，这个是60度，一半60度，没问题，没问题吧？好，没有问题，我们现在来看看第7题。不过的话你们装作什么都不知道就这样算下来。一直算嘛，算到最后的话就会得到这个答案，对吧？那得到这个答案的话，再一算，答案就出来了。不过你不晓得它的几何意义就是，没问题，好，没问题的话，我们现在来看看的这个第7题。第7题的话是求sin 13度加 I cosine 13度，乘以呢 cosine 14度加 I sin 14度了，乘以 cosine 的16度减 I sin 16度。好，那这个是等于 cosine 几度啊？90减13度了，所以这个实际上等于多，实际上是等于1的多少呢 ？I 90减13加14，减16度，等于，所以这是等于1的多少呢？90加14，104
减多少？减掉29，是29，所以这5，按照这是75的 ，I 75度。好，啊 cos 75度多少 ？cos 75度，是等于4/4根号6减根号2 ，cos 75度，加 I sin 75度，sin 75度4/4根号6加根号，是不是这样子？对吧？好，没有问题的话呢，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呢这个下面的。我们看看这个第8题啊。第8题他说呢，角度如果是等于15度的话，那么呢，这是1的I 西塔加乘以1的I 2西塔除以1的负 I 3西塔，这样子啊，1的 I 西塔加2西塔加3西塔，这样等于1的6西塔 I， 这样等于90度吧。16呢乘以6乘以15，15乘以6，6 30 1 3 90， 1的2/4派 I， 所以等于 I。对吧？好，没有问题。我们看呢第9题。第9题的话，是我们以前那个第2章要用那个什么呢？激化和差做的题目。那我们现在用那个复数的级式来做做看。好，第9题的话呢，这一题的话，我在讲完以后，因为我们做这一题很技巧。那讲完以后的话，我说在复数的级式那边还再做一遍。我们是怎么做这一题的？我们是先把它什么？就把它乘一个 sin 多少？好像是2/7派啊，它除一个 sin 呢，还是7/派啊？忘记了对吧？还是7/2派？然后的话呢，乘进去嘛。乘进去用那个激化和差，激化和差把它展开，刚刚好有一些东西可以消掉，对吧？消掉以后答案就出来。那这一题的话，我可以怎么做我用复数的级式的做的话我就等于做什么呢？做这个东西啊。1的呢 I 7/2派，7/2派 I 加上呢。1的呢7/4派 I， 加上1的呢7/6派 I， 那这我叫 F 好了。然后把它取实数，取实数的话，通常是用这个符号 ，real F。取实数的就是它。那也就是说呢，我这个把它加起来，因为这个是个等比级数嘛。等比级数的话，我把它加起来最后取实数。取实数以后的话，就是它的答案，对吧？那这样做比较自然，比较自然。你讲他袂安尼，感觉讲安尼，感觉讲你这敢若你哪知要安尼做，就比较技巧一点。好，那这个的话呢 ，F 这是等比级数啊，公比是2/7派嘛，是不是这样子？公比是2/7派，这2/7派的1次方，2/7派的2次方，2/7派的3次方，所以是1减到公比1的2/7派，然后把这个手项洗1的2/7派，手项，好，然后这是1减掉呢1的2/7派，
i， 然后有几项啊？1、2、3嘛，3项，是不是这样？好，然后的话，我为了要把它给分母有理化嘛，我就把它减掉1的2/7的2派，乘以它的共的复数，那就把它减掉1的7/2派，乘以它的共复数。好，那你看啊，那这底下多少？底下的话就是1哈加1嘛，2，然后减掉多少呢？减掉2倍的 cosine 多少呢 ？cosine 那个7/2派，7/2派，这样没问题吧？好，那上面的话呢？上面这个多少？上面这个哈，这是我把这个乘进去哈，乘进去的话再讲，这是1的2/7派 i， 减1啊，这个嘞，这是1减掉1的6/7派 i， 是不是这样？然后的话，上面这个我把它展开来，上面这个的话展开来是1的7/2派 i， 这个，加这个，减掉1的7/8派 i， 就是这个减1，加1的7/6派 i， 然后给它取实数。取实数的话，这就是 cosine 的2/7派减掉 cosine 7/8派减1加 cosine 7/6派。好，那这个这个等于负的 cosine 7/派，对不对？这嘛是负的哦。负的 cosine 的7/派，对不对？负的正，正的 cosine 7/，所以这两个刚好可以消掉，所以剩下多少？剩下是 cosine 的7/2派减1。所以把它取实数的话，这分母变多少呢？分母变成 cosine 7/2派减1啦，分子呢？分子是2倍的1减 cosine 的7/2派，所以刚好是等于负1/2的，没问题，没问题吧？这样没问题，没问题吧？好，那我们来看看虚数的部分看会不会有其他比较漂亮的结果。这个的话，我们也可以同时算什么？你看。这个算我们可以同时算什么？算这个 sin 7/2派加 sin 7/4派加 sin 7/6派，那就是虚数部分啦。虚数部分就是 image f。好，那我们看到这个虚数部分的虚数部分就是sin 7/2派减掉多少呢 ？sin 7/8派，好，虚数部分嘛，这加上多少呢 ？sin 多少呢？7/6派，好，1、2、3，这样子，好，那这样子的话，会不会有什么好的结果你看这个等于多少呢？这等于派加派加7/派啊，这等于负的呢 sin 7/派啊，这等于这等于那个 sin 派减7/8，这等于 sin 7/派，这负的正嘛，这是 sin 多少呢？7/2派加2倍的 sin 多少？7/派，这样子。好，然后这个的话，这是2倍的 sin 呢，7/派 cosine 7/派，对不对？
所以这个会等于2倍的 sin 7分之派，就是1加 cos 的7分之派。好，那所以我们知道那个虚数部分这等于多少？就等于2倍的1减 cos 的7分之2派，分之上面这个2倍的 sin 7分之派1加 cos 7分之派。那这个的话可以写什么？这可以写成2倍的 sin 7分之2派的地方，可以去掉一个，2得4，所以这等于2倍的 sin 7分之派7分之派，然后这是1加多少？1加这个 cos 的7分之派，其实还可以再画。再画的话，这个什么？这等于2倍，变成4倍的 sin 的14分之派 ，cos 14分之派，对不对？上面呢？上面的话就是2倍的多少cos 的7分之派的平方14分之派的平方去掉一个，是不是？所以最后是1/2呢 cotangent 14分之派，对吧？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就是答案了，这就是答案了。2倍的1/2 cotangent 14分之派，对了。所以这个等于多少呢？这个最后就等于多少？最后呢就等于那个1/2倍的 cotangent 14分之派，这样子，没问题吧？这样子，这个是复数的应用，好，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现在来看呢这个深入题。不然的话，我们今天上到这边谈，时间到了。有问题的话可以留下来问。